EL 跟 ER 就是眼球中心，然后 LR、LL 则是我们的水晶体中心，对，然后水晶体中心跟眼球中心做连线，然后就是 CL， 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视轴，然后我们所要测量的视轴角度就是 CR 这条线，CR 这条线跟 BR 这条线的夹角，就是视轴角度。然后它角度的正负号比较不一样，就是它如果是手脸两个眼睛是往内看的话，就是角度是负的；然后可是发散的话，就是两边都往外的话，角度则是正的这样。角度大小代表的意义？它角度大小没有什么意义，它只是去看说它视轴是它只要是去看说它眼球是怎么移动。对。那所以它这个研究的主要目的是什么？它视轴既然它在它的那个，他没有什么讲说，他只说他在想要看说视轴的时候是人们在睡觉的时候是要该怎么去侦测他的视轴，对。但他没有说侦测视轴的。他没有说是侦测视轴之后，然后可以对后面。侦测视轴很像是一个有用的东西，但是不知道是怎么用。我在这边 paper 没有注意到，对。你会觉得这个是比较好奇的地方，比如做一个应用，做一个这个东西，它最后有用处是在当然如果纯做研究做数学研究，我不知道数学要什么，对出来的结果，可是这个应用的研究有时候这个到底下一次补充一下。哦，好。对。然后接下来就是他这边 paper 所讲的一些方法。然后他在测量的时候，它主要是分两个阶段，就是首先是 offline 的状况之下，它是利用 MR image， 然后还有红外线影像，然后同时做侦测，然后并利用ANN 来做圈领。然后在第二个阶段的是 online 的阶段，就是直接使用红外线影像，然后去做那个 ANN 的圈领，然后得到最后的视轴角度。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个水平线的一个黄色的线，然后它高度是使用者自己去做设定，所以说，然后这边则是一个 MR image， 然后这边则是一个利用红外线影像，然后来侦测出来的一个光强度的解剖图，对，然后光强度的解剖图，然后这边是用一个IMG F2 的值来做代替，然后 X 的值是从 S minima 到 X maxima， 然后这边可能看不太清楚，这个它这边的 minima 是只要是指右端点，然后右端点指的是这一边，不是另这一边，它指右端点是这边，因为这边是我们刚刚都有看到是这边是指影像的右边，然后反之这边则是 maxima 则是指左端点在这一边，对。然后它在做测量的时候，它还会使用low pass filter， 就是低通滤波器，然后来清除那些影像杂讯。然后它在测量的时候有分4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就是我们刚刚去用就是水平线，然后来测量出那个来测量，然后得到 IMG 的这个值，然后 INN 这个值的是利用 ANN 的方式，然后去得到视轴的一个角度，然后第3个则是去计算它们这两个 IMG 跟 INN 这两个值之间的欧式距离，对，然后再重复上面第2个跟第3个步骤，然后来得到一个最小的欧式距离，然后造成最小欧式距离的视轴角度，对。然后这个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类神经的架构图，然后我想这个最后是得到一个 INN 的这个值，然后我想这个大家应该都比较清楚，我就不多做介绍。然后这个则是一个最小的欧式距离，然后它主要就是把 IMG 这个值减掉 INN， 然后平方累加，然后开分号，然后
然后这个下面这个函数的意思就是它前面有加 ARG，所以说它是指说它要去找出造成最小的波氏距离的西塔值的角度。对，它 ARG 的意思主要是这样子。然后再来，这是我们一般的 MR image， 然后这个则是眼球区域，然后这个图则是水晶体的区域，然后最后可以得到一个视轴。然后白色的线主要是基本的视轴，然后红色的线则是我们要去侦测的视轴，然后它们之间的夹角就是这两个角度。然后我们去做，他在做 ANN 的时候，它主要就是利用一些东西，然后是使用倒传递的方式，然后它的神经元的数目，它则是利用不断的实验，然后去找出一个最佳的神经元个数。然后他就做了，然后他在测量的时候，他主要就是分左中右3个方向，然后去不断的去做侦测，然后一样我刚刚讲的就是用一个比较健康的样本，然后不断的去眼球运动是针对实验的指示的角度去做实验，对。然后我刚刚说的那个黄色的线就是 Y 值，它是实验者可以自己去控制的，然后是会有利用低通滤波器的方式来清除杂讯，然后这是 ANN 的一些参数，然后比较特别的就是它的隐藏层用到了15层，这是非常非常的复杂，因为一般来说在 ANN 上面，它隐藏层大概2-3层就已经是非常复杂，可是它这边用到了15层，我是觉得蛮惊讶的，对。然后接下来就是它测量出来的实验数据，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方向都是中左中右中左中右这样子，不断的去变换角度，然后去做测量，然后它最后所计算出来的就是平均数跟标准差，然后就是这样的数据，然后再来它这2个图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那9张图里面的第7个跟第8张图所做出来的那个红外线影像的强度光强度剖面图，然后第7个只是去指示方向是中间，然后第8个则是右边，然后在这张图上面，它是在用一个叫做均方跟差的一个值，然后去做测量，然后算出来值是0.046，然后最后他再把那些数据做整理之后，得到左右眼的均方跟差跟标准差的数据就是这样子。然后这个则是它的一个，我看不好意思，过渡强度的分布角度，然后的一个3D 示意图，然后它的角度的是从-20度到20度之间，然后这是它的一个示意图，然后最后则是它连续去侦测眼球在移动的时候的一些数据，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中左中右中左中右，然后这样子不断的去连续测量，然后蓝色的是左眼，蓝色的波动是左眼，然后橘色的是右眼，然后可是它在测量的时候会有一点误差，就是譬如说它会没有可能没有侦测到，或者是因为你在测量的时候，你必须尽量保持不动，可是你有时候可能会不小心脸动了一下，或身体动了一下，都会造成视轴上面的误差这样子。然后最后的是它的一些 conclusion 跟 future work， 它主要就是讲说它这个主要是用红外线影像，然后还有 MR image， 然后来去并利用 ANN 的方法，然后去测量视轴，然后而且它这次是比较容易去做校准的动作，然后再来它未来是希望说可以再把它用到更广的领域，然后还有一些